福州的所有女生都必须知道这家店，养生的90后阿姨们都会偷偷去打卡。之前靠着一锅秘制牛骨煲圈粉无数，这次也终于出新品了，就是这包草本猪肚鸡锅，这一大包还竟然只要98，很适合女孩子哦。汤底要用一整只的放养无骨鸡，还有新鲜的猪肚，加了上等草本一起熬煮。刚出锅一定要先喝鸡汤，汤底就是很纯的清甜香，鸡的肉质也是特别的鲜嫩，还有爽脆弹牙的猪肚，感觉这包汤就是为女孩子量身定制的。吃完鸡肉还可以加汤涮菜，这里能吃到很平价的 M7 和牛，还有我私心推荐的芋头丸子，这不得带上闺蜜一起冲。